非咏春体育会的主持人陈文德师傅为大家表演沉桥。有好多个咏春的高手是为大家献礼的，那么离不开日飞的嘉宾人陈文德为我们表演咏春沉桥。陳文德師傅精彩的沉橋，今天可以看到很多個沉橋，真的非常高興，這麼多的詠春。